有样东西爸妈都说别浪费钱，但我却觉得意外好用。最近入手了这个天可洗地机 3.0， 真的给我解决了不少麻烦。像我家这种木地板缝隙，天可升级的单滚刷比起传统双滚刷清洁力更强，基本不留水印，搭配双贴边，卫生死角也能清扫到。前后双区助力真的对女生和老人超友好，打扫完卫生手都不酸了。加上它能做到40分钟水电同步续航，之前打扫卫生不到一半，不是加清水就是倒污水，现在哪怕是拖150平空间也不用停下来，拖完更是让你省心。3分钟的强力离心常温速干，比起热烘干，细菌不会因为高温扩散到空气当中，更加干净和健康。这样一台省时省力省心的洗地机，连我爸用起来都觉得真香呢。对了，现在还送1000元吸尘器哦。